黛西刹那间如同坠入冰窟，她失魂落魄地赶到探局，直到确认并不是她的丈夫，才松了口气。但是她的丈夫已经失踪数月，探长觉得不需要再浪费时间和精力去寻找。倘若她的丈夫真在海上遇难，一定早就被人发现了。如今再怎么搜索也只是徒劳无功。虽然黛西并不愿意接受现实，但也只能忍痛签署了放弃协议。回到家后，黛西伤心欲绝，她没有办法接受丈夫永远无法回到自己身边，她能做的只是睹物思人。夜晚，黛西辗转难眠，那个红衣女人一直出现在她的脑海，第六感让她认定两人的关系绝不只是同事。黛西下定决心，即使探局不愿继续，她也要找到丈夫的踪迹。黛西打开电脑，细细查看了丈夫所有的照片，发现几乎每一张照片都有这个神秘女子，但她的眼中好似全是恨意，这不禁让黛西怀疑丈夫与这女子间有着不可告人的秘密。然后她开始检查丈夫的东西，果然在丈夫的大衣口袋中找到了一份项链的单据。这条项链黛西从没见过，显然她不是送给自己的。她随即赶到了银